对这卖算起81年前，和平国2年的时候，我就是伫这个所在出世。这个所在叫做新头岗啊，因为这个所在遮，做的时阵，迄个土地真咸，种五谷拢种无，啊，而且搁在做有水害，啊无水利。安怎讲有水害无水利？当时无甲咱在准，啊，或者而且这个集水溪，或者也无做天花呢，那逐摆落雨，啊，遮着做大水，大水拢或者淹到到迄个门城的顶面呐。门城拢袂开，哈，啊，做用到门城的顶面安尼，啊，有当时啊，拢总，做差不多一两日拢无通食，拢袂当煮饭嘛，吼，迄灶嘛拢过淹淡，伊淡拢淹到淡落落安尼吼，这就是水害，啊，所前我国也因为这个水害，拢爱去堵死，啊，佫遮是因为咸问题，真侪项物件拢袂当种，会当种几项，这个必要得较唔惊咸分的物件，安尼安尼。所以迄个时阵，遮个人的生活真叫做困苦，穿衫拢是穿个破的，破个布，啊布个破，啊，啊拢总是褪下卡，无鞋当穿，啊像恁即卖有鞋当穿，啊，无这款，啊，啊，就而且差不多迄个七八岁囡仔，拢都爱牵牛去饲，啊啊去旁边到处看水，到处铲草啦，啊。也有当时啊去掠一寡这个田螺啦，还是讲迄个做迄个水沟外所在去遐捕鱼啊，捕上来通配，也无也无钱通买物配的吼。所以迄当时的囡仔非常艰苦。啊，我九岁的时阵到这个咱隔壁种中州的所在遐，加上对客家讲也好，才有分做来中州遮做。就招这学生来读书，就中州分教场，中州分教场。迄个时阵，迄个就无学校的这个的厝啊，啊，中州一个大好嘅人，陈少卿先生招因一间，底下做因起一间底，就做书学啊，请老师来底教一年级来，给他招一间，头一年啊，第一年我因教会，因我教会要去入学的时候。因为以前中州遮无好，大家要读册就去到学校读，学校就惊，哇，这样囡仔惊袂到，所以到做这个九岁、十岁、十一岁、十二岁，也未读册的人足多，啊，所以迄年啊，干那收养九岁以上的，八岁无收养，安尼就已经收养70几个啦，所以迄年啊，做阵啊八岁去入，我拢讲明年才来，今年无恁分就对了，哈。啊！只行去到漳州读书，啊，一无时间啊，爱去读书啊，一到时啊，就用走的，走转来就食寒蝉，歹人是讲食寒蝉干，用寒竹就去拖寒蝉，啊，拖断土卡白日，啊，白家即个做打，啊，那烧起来炖的，炖起搬下来，啊，那温料啊做，那就食几冬安尼吼，啊嘛无米皮通皮咧吼，不能像恁即卖话，穿是搁穿好。啊，食阁食好吼，啊，阁拢有米皮吼，恁着做拢，阮着做，若要讲，着做有看着吧，一冬差不多一两摆尔，我年要过年献吼，献有买一袋吧来拜佛吼，啊，若剩的呾，大概一人吃一袋啊，吼，啊，也是讲这个王爷的生日，吼，啊，着买一袋来拜王爷，啊，咱普通时拢无喏，我讲一看着吧，看着鱼，拢无鱼，拢是附近只过来家己去掠。那料到吼，啊，都有鱼通去，啊，那无拢无嘛吼，不但像恁即卖遮幸福哈，无像即卖囡仔头，大家拢有去读书，所以恁即卖会使讲非常做幸福，这就是咱的国家，就是有这个工业发展，啊，大家收入有增加，啊，就一切的建设那拢真进步，即卖咱的国家的这个外汇存底，外汇存底恁都看唔办啊，外汇存底会使讲世界第一的。虽然咱台湾是真少，但是咱因为工业发展啊，经济繁荣，所以咱做即摆，即个做外汇的存底，会使讲全世界的，所以咱大家拢真幸福，哦，即拢是咱的总统英明啊，做领导咱的政府啊，安尼做办起了真好势，
所以说，这番人安尼，就这里幸福，一直鸡汤贵啊。